哎，我们看看这个，就是之前给大家看的那个 format，我们在讲第一大块嘛，对吧？你看这个啊，就截止到哪？截止到 X 一，就是经营行为产生的净现金流，到这儿是我们的第一大块，对吧？好，我们现在啊开始讲这个啊，讲第一大块，就是间接法的一个 format 啊。首先说第一点，我给大家的这个 format，我个人觉得也就仅适用于我们 F2，就是中级财务会计的学习。这个东西实际上，因为到 P 阶段，就是你现在叫 SBR，到 SBR 那门课的时候呢，它是考的合并报表，就是合并报表编制现金流量表，这个可能就不太适用了啊，这个可能就不太适用了。但是对我们现阶段来讲没有问题，大家用这个 format 没有问题，这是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呢，我们怎么讲呢？接着做手术。就是我们前面讲这个，就是上面第一节课讲那现金流表的时候，我是整张现金流量表要砍三刀，分成四大块，对吗？好了，在第一大块里头接着砍，我们就要砍两刀，分成三小块。你跟着我圈哈，就是从这儿，从这个那利润啊叫 PBT 啊，税前利润，从这儿圈到哪儿呢？圈到这儿，圈到 interest expense，圈到这儿，然后旁边你写一个。这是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这叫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调的是什么呢？调的是非现金性的东西，叫 non-cash item。调的是非现金性的东西啊，你把这名字写在这儿。然后第一小块调整的原则你也写在底下，就是和损益反向调。第一小块调整的原则是和损益反向调。接着圈哪儿呢？这三行，把这三行圈下来。这什么？这什么啊？increase decrease increase decrease decrease increase 这三个圈起来，然后旁边写一个，这叫 WC 调整啊。大家可能如果那个你是 F2、F5 啊，就管理会计学上来的，你不会对这个 WC 产生什么误会的啊。我写 WC，你应该能反应过来，这叫 working capital 营运资本。我写在这儿了啊，叫 working capital。这是你们财管或者管理会计里边用到的一个词儿。我们这儿呢，就是借用它一下，我们不去给大家讲什么营运资本的管理，那是你们财管啊，什么管理会计老师讲的，我不讲那个，我借用它的名字啊。就这块呢，是我们营运资本的调整，调整的方法这块是最简单的，就是白就在入岗做这块就是纯粹是白送分的。这块怎么调呢？我们叫四个字，大家记住调整的原则叫资反债同。说全了呢，应该叫资产反向调，负债同向调。怎么调？咱们一会儿再说。你先把这个先记在这儿啊。来，接着往下圈啊。就是我这个笔记它动不了，大家你们是打印出来的这个讲义对吧？等一下啊，就这个底下嘛，这个底下从哪儿？从刚才那个第二小块调完之后，它是不是有一个这个叫 cash generated from operation？它结出一个这个数来对吧？底下还有三行，你接着这三行圈。这是我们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这是我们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叫什么呢？叫 interest paid、tax paid、dividend paid。我给它起个名字。叫做 ITD paid，叫 ITD paid。其实啊，就是这三小块里边，我个人觉得稍微有这么一点难度的，可能也就是这块了，第三小块。它呢，这个我没有什么特殊的方法教给大家，你只能在底下记一句。这个 ITD paid 就这几个数啊，就这几个数，怎么找呢？我们要损益表结合资产负债表一起去找它。怎么找？会给大家讲的啊，要损益结合资产负债一起来找它，好吧？另外我提示大家注意一下，就是这个第一小块跟第二小块调完之后，这个 X 的名字大家要记住它，这个它不是净现金流，它不是经营行为的净现金流，它叫 cash generated from operation，这个名字要记住，它的位置要记住，它的位置要记住，为什么呢？是因为啊，我们就是。因为现在这个 F2 里边要考这东西，其实就应该就它的考核方式就很类似于我们在 F3 当中考核了，所以这是从我们 F3 当中带过来的这个经验啊，就是我们经常他会问你一个数字，他不问你那个经营行为产生的那个净现金流，他不问净现金流，他问的那个名字叫做 cash generated from operation，你一定要别记混，人家如果要问这个名字的数字的话，他是。我们倒调完第一小块跟第二小块之后的那个数，就是还没减这个 ITD 配的呢，明白吗？啊，它的位置要知道，它的位置要知道，好吧？来，我们一个一个说啊，一个一个说。首先从哪开始说？从第一行，这是我们
IFRS 我们国际财务报告准则，然后叫国际会计准则的规定，我们编制的现金流量表从税前利润开始跳 ，profit before tax。这一点如果大家学过什么咱们国家的中级会计，什么中级财务会计、高级财务会计什么，或者 CPA 什么的，你个脑子一定给我拧过来哈。就咱们国家的准则是从净利润开始调，它不是，它是从税前利润开始调。whatever 无所谓，明白吧？就反正就准则这么规定，咱们就照着它这么做啊。记住啊，从税前利润开始倒调。然后下面的我需要大家讲过的第一个调整项呢，刚才我已经解释过了，就是折旧摊销。再说一遍，你就照着损益想，折旧摊销它是损益表里的一个减项，它是一个非现金性的减项。所以呢，我要从利润去倒追现金流的话呢，就在这儿给它调增，看到没有？我是一个正 X， 好吧？这个刚才举例子讲完了啊，这个不说了啊，来再说这个，这俩一块儿讲，加一块儿讲，一个叫 increase in provision， 一个叫什么 provision 什么 release。这个 provision release 的其实就是 decrease in provision， 就 increase in provision，decrease in provision。你举个例子讲啊，来你看啊，举个例子，比如说呢，这是2017年，这本年年末啊，这2016年当年年末，我给你个资产负债表，给你个资产负债表。然后资产负债表负债底下呢有一个 provision 啊，比如说未决诉讼 lawsuit 啊，一个 provision， 计提一个 provision， 给你两个数啊，一个 million， 1.2 个 million， 来你给我讲讲这故事吧，就是这个官司未决诉讼同一个官司怎么来的这俩数，咱从去年想啊，就是16年12月31号的时候呢，这官司没打完叫未决诉讼，当时呢律师说了，说你看咱很可能输，输的话赔他一个 million。所以你去年是不是计提了一个 million 的预计负债？你怎么做的分录？你做的是借记什么什么费用啊，就借记损益，然后代记预计负债。好，你这个预计负债科目是不是有一个2016年12月31号，也就是2017年1月1号的一个期初余额，对吧？上期期末本期期初。好，那今年年底的 1.2 怎么来的？这故事是如何发展的呢？这故事是说，哦，到17年啊，这官司没打完，没打完呢，律师跟你说了，很可能输，输的话赔他 1.2 个 million。 我问你，你17年年底的账是怎么做的？你怎么做的？你是不是要把做账的时候你想的是说，哦，我要把预计负债这个科目，负债这个余额从期初的一 increase 到期末的 1.2， 所以你17年怎么做的分录啊？你是不是代计负债，负债增加多少？0.2， 对吗？然后你倒找损益，就是你在当期做了一笔费用，你是不是这么做的？好了，这叫什么？你首先看啊，这就叫 increase in provision， 就是 0.2 increase in provision。 那你再看，你这个 increase in provision 是不是导致你当期的损益表当中有一个非现金性的减项，对吗？是吧？因为负债增加，负债增加是费用增加嘛，对吧？我们讲收入跟费用的定义啊，拿分录找也能找出来，对不对？所以你看，虽然费用有，但是呢，我贷方是预计负债，没有现金流出，它是一个损益表里是个非现金性的减项，所以呢，在现金流量表里头呢，我们要反向调增，看到没？叫 increase in provision， 这个数就那 0.2 反向调增，好吧？然后再解释解释啊，这什么 release 就这样吧，你比如说这 0.2。这是什么故事啊？这是说到了17年年末的时候，这官司没打完，结果我们的律师说是咱那个非常有可能会输，但是呢我们找到了很多对咱们有利的证据，是吧？咱输的话不用赔这么多钱了，赔个20万就完了，就了事儿了。然后呢咱们怎么做的分录啊？咱们要做，当时咱们考虑的是说，哦，我呢要让我这个负债从期初的贷方余额一个 million decrease 到期末的贷方余额 0.2 个 million。 这是不是你看从1到 0.2， 这你要做的是 decrease， 对吗？那你17年怎么做的分录？负债 decrease， 你是不是做的是借记负债，负债 decrease， 这17年底的分录啊，借记负债 0.2 几 0.8， 对吧？从1到 0.2 了啊，然后倒找损益，对吧？倒找损益，这个代记损益再说一遍啊，咱怎么方便怎么理解，就是比如他考那个读题报表编表的时候，你就拿它去冲减，一般来讲就拿它冲减当期的管理费用了，但是咱在这儿怎么理解呢？你就把它当成个收入就完了，对吗？相当于说，你看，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损益表里边的一个非现金性的一个增项。所以呢，在现金流量表里头呢，我们就给它反向调减，看这儿了吧？
啊，叫 provision release， 你看反向条件，好吧，这两个讲完了啊，哎，再来它，这个叫什么 profit or loss on asset disposal， 这是怎么回事呢？来，我们看看啊，来举个例子讲，比如说啊，我们这个有个固定资产啊，咱把这个结束。比如说我有个固定资产，瞎说的啊，比如原值是1000啊，累计折旧是300啊，然后当它是账面净值700的时候，当它账面净值是700的时候被我卖了，比如说卖了800块钱啊，就 profit。所以说那我处置这个资产挣了多少钱啊 ？Profit on disposal 挣多少钱？挣了100，对吧？这是不是固定资产处置吗？那大家看啊，就这几个数字。哪个数字是出现在我们当期损益表里的？就权责发生制下的那个损益表里的哪个数字啊？这个数字是编在你损益表里的，在你的损益表里边是毛利底下的一笔收入，是毛利底下的一笔收入，对吧？好了，那我再问你，你说这几个数里边哪个是我当期的现金流啊？这个吧，对吧？这个是 cash flow， 这是现金流入，这是现金流入。好了，那我告诉大家怎么调啊。首先你看啊，这个100块钱的这所谓的处置资产的这个收益，虽然它在损益表中是一笔收入，但是它不是现金。所以呢，它是我损益表当中的一个非现金性的增项。所以在现金流量表里头呢，这个东西首先反向调减，你看一眼。如果是 profit,on asset disposal， 那你看我这是不是对应的是一个减，对吧？反过来，我们不往后这个翻了啊，你就想一下，那如果是 loss 呢？比如说700块钱的，我卖了600块钱，我损失100块钱，那这100块钱是我损益表当中的一个非现金性的一个减项，所以你看，它如果是 loss 的话，看到没？反向调增，好吧？那咱再说说这现金，我这个处置。固定资产的过程当中，虽然这个是非现金性的，从损益表里调掉了，但是这个可是我的现金流啊，这800是我的现金流。但是大家注意，我们买卖这个 non-current asset， 我们这里叫 PPE 啊，就买卖固定资产产生的这个现金流，我们准则规定它属于投资行为产生的现金流。所以呢，我们在第一大块里头，我们需要做的就只是把这个东西给它还原，就是给它调掉，从利润里头给它调掉。至于说你卖固定资产收到多少钱这个数字，我们现在先放着，先不讲它，因为这个数我们要拿到底下那个投资行为产生的现金流里头，把它作为一笔现金流入，编到那个 cash flow from investing activity 里头，它不在我们经营行为产生的现金流里，明白吧？啊，就是第一小块先把它给调掉，好吧？来啊，这也讲完了对吧？讲完了啊，然后再说这个，这个 investment income 嘛，我给大家举一个特别简单的例子啊，你比如说，我买股票，我投资行为嘛，对吧？我们虽然投资行为还没有具体讲啊，但是你先听一耳的，我买了对方公司的股票了，那对方公司会给我什么呀？会给我股利，对吧？叫 dividend。这个 dividend 呢，当时我收股利的时候，简单说一下。我当时收这个股利的时候，我怎么做的呀？我借记现金多少多少钱，对吧？然后代记那个 investment income， 对吧？好了，这是收股利的时候啊。那有没有可能说，比如说截止到期末，对方只是就 declare dividend， 他这个宣布派发股利，他没有真正给我，也有可能。那个时候呢，我还是要确认我的投资收益，但是由于没有收到现金，我怎么做的？我借记的是叫 dividend receivable， 对吧？是这意思吧？所以大家看着啊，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编现金流量表的时候，首先比如说啊，这是两个 million， 一共是两个 million。你损益表中有一个叫投资收益两个 million， 这两个 million 你看着啊，它既有可能是收钱了，也有可能还没收钱，是根据权责发生制的概念做的一个应收。做了一个应收，就应收股利都有可能，但是我不管怎么样，我要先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当中，把你损益表当中的这个投资收益都干嘛？都给我反向调回来。看，调减，都给我反向调回来。啊，那你说，你如果把这两个 million 都给我减到这儿之后，是不是有可能，
你看，是不是有可能？比如说，我这两个 million 里头啊，我这两个 million 里头，可能有1.5个 million 是已经收钱了，那0.5个 million 是我做的应收股利，有没有可能？有可能。那不管怎么样，我把这两个 million 首先从第一大块、第一小块反正给它调掉。那另外，如果你真的有收钱，你收到的这1.5个 million，它不属于经营行为，它属于投资行为，所以还是那个道理，跟买卖固定资产差不多。就是我们先要在第一大块当中呢，把这个投资收益这个东西先都给它踹掉，都踹出来啊，从那个利润里边先都给它反向调出来。然后呢，如果你真的有收现金的这部分呢，我们要把它编到底下的那个投资行为产生的现金流，作为那里的一笔现金流入，作为那里的一笔现金流入，好吧？就是这个啊。这个讲完了，对吧？好了，啊，再来这个啊，叫 release of government grants。这是什么东西啊？说这是什么东西？你看啊，回忆一下啊，我们之前讲的那个 IAS 20叫 GG 那个准则，叫政府补助那个准则，叫对吧？government grants。咱就说这个跟我们考试相关的这个啊，和资产相关的政府补贴，我们是这么做的。比如说呢，你买了一个500万的机器设备，政府说我给你补50万，我给你补50万。然后呢，你看啊，我们有一种做法呢，是说代记什么？代记 deferred income， 对吧？假设我这个资产呢，未来的使用年限是5年的话，比如说你是1月1号买的，1月1号收的补贴，是吧？假设我这个资产能用5年的话呢，你这个 deferred income 是不是要随着这个资产未来的使用，每年实现出来一个10万，每年实现出来一个10万，对吗？好，那假设说啊，这个中间的某一年啊，那你是不是有一个这么一笔分录你要做，对吧？实现出来一个10万。然后干嘛呀？到底进损益。我们虽然讲课的时候是说你这个代替损益，一般来讲我们就拿去充它那个资产它本身提的那个折旧啊，就充那个费用。但是我们在这儿呢，我们怎么方便怎么思考，你不要再想去充什么折旧，你就想啊，我代替损益就是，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损益表当中权责发生制概念下的一笔收入。而且呢，它是，你看，它是一笔非现金性的收入，明白我的意思了吗？就是它虽然有这个损益表里虽然有这个收入，但是它的对方科目并不是现金，好吧？所以那这十万块钱我就要干嘛？我就要倒条呗。你看，叫 release of government grants， 刚才那个十万，那减掉嘛，它是损益表上面的一个利润上面的一个非现金性的减项嘛，非现金性的增项啊，对不起。所以在现金流里头呢，就反向调减啊，这就是这个 release of government grants， 好吧？再来最后一个。叫 interest expense， 这是什么？反向调增嘛。首先你先想啊，利息费用是不是损益表里的一个减项啊？没问题。那减项呢，我就在这里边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当中给你反向调增。可是问题来了，大家有没有想说，你比如说我给你写个损益表啊，比如损益表，这权责发生制概念下的损益表啊，我下面有一个 PBIT， 息税前利润多少多少，不啦不啦，多少多少。然后底下呢有一个叫 interest expense 或者叫 finance cost， 我们这都无所谓啊，叫什么名字。比如说啊，我这减了个600，我瞎编的啊，减了个600，好了，得到底下的税前利润，对吗？你说我这个损益表上这个600借贷成本，你凭什么都给我反向调回来呢？这里边难道就没有我当期付的利息吗？有可能是，你看这是不是有可能是这样？我这600怎么来的？我这600有可能是说，其中有500块钱是我实际付的利息，然后另外100块钱是我期末 accrue 的，就是计提的那个叫应付利息。我们之前说过 accrue 这科目就是一个 other payable 嘛，其实就是 interest payable， 有可能吧？当然有可能。所以那你说你让我在现金流量表里头把这个600块钱都给它踢掉，从利润，你看，这我们就从这儿开始调的嘛， PBT 嘛，我们是从这儿开始调的。对，你让我从这个数里头把这600块钱都给我反向加回来，凭什么呀？我这600里头有现金呢，你都加回来之后，你是不是把这个现金也踢掉了？好了，这就是个问题，是吧？我们看看啊，这问题会怎么解决。首先先给大家明确一点，就是我们听着啊，第一大块第一小块当中调的这个利息费用，以我刚才那个为例，正好加回来的就是600啊，你就记住啊，先给他一杆子都打死。你损益表里头有多少利息费用，我不管你有多少现金非现金，我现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当中都给你加回来啊，全都给你加回来。
那交回来之后，这里边是有 bug 的，因为500块钱是我的现金流，对吧？怎么办？怎么办？你看底下啊，底下你看这 ITD pay 的这块有一个什么？有个这个东西啊，有一个叫 interest paid 的，就是我当年实际付了多少利息。那你注意啊，那你看这是个这个现金流出，对吗？我实际付了多少利息，这是个现金流出。所以呢，我会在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当中，我会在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当中把这个五百再给它减掉。所以大家想，就是相当于我上面加了个600回来，底下再减掉一个500，是不是相当于我在整个第一大块当中只倒调回来100，就是那个非现金性的那部分，就对上了吧？就可以了吧？好了，我们这个利息就是这么一个调整的思路，就是再说一遍啊，就怎么调？就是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先把这个利息费用反向都给它加回来。然后呢，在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再给他实际付的利息，再给他减掉，好吧？就相当于剔出来的，就其实就是你实际计提的那部分利息，非现金性的，好吧？我们讲到这儿哈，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看这里边，您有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公平的地方？就这个利息，我们讲完利息啊，你觉得有什么不公平的地方？反正我现在大概看起来的话，好像是有，为什么呀？因为你看。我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当中啊，把这个利息费用反向全加回来了600，然后呢，在第三小块里头呢，再把实际付的这个500给它剔掉，我是这么调的。可是你们看所得税呢，这个所得税你并没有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当中看到我去倒调那个所得税费用没有，这里边没有所得税费用，没有。可是呢，却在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当中有一个叫什么？叫 tax paid，我们先不管这个什么 refund、receive 的啊，先不看呢。有一个 tax paid，哎，那凭什么呀？我所得税费用也是这个道理呀。大家看啊，你比如说，以这为例，我现在得到一个税前利润600，对吧？底下你该减什么了？你该减那个 income tax 了，是不是？对吧？那你比如说，我底下减掉一个300块钱的所得税费用，这是损益表里的所得税费用，有没有可能说我这300里头，比如说有250块钱是我实际付的？那五十块钱是我计提的，有没有可能？当然有可能。哎，那你为什么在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里头，把那个实际付的这个税给它减掉了？这250减在那个第三小块里头了。你为什么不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当中把这300块钱反向给它加回来？大家想，这是为什么？这是为什么？凭什么？就凭这个，因为我们在选那个。start point 就是我们整张现金流量表的那个起始点的时候，我们国际会计准则选择的是税前利润，相当于就是说，他从这个数调的啊，他从这数调的，他从这个数调的，明白吗？我这600是瞎编的，跟这不一样，就600是税前利润啊，就这个 x，明白吗？就这个 x，所以它本身就是从这数调的，相当于什么？它其实就是。它就是从净利润的基础上把这个所得税费用给它加回来了，然后从这儿再开始调。其实它选择这个起始点的时候，已经把那个所得税费用给它剔掉了，明白吗？啊，就这个道理。我们讲到这儿呢，就把这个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就这几个需要大家掌握的，给它搞定了。我现在给大家的这个 format 啊，总结的就是基本上我是从08年开始吧，就每年2次，包括现在是一年4次考试，大家。经常会见到的这么几个，包括不经常会见到的，我也给大家总结在这里头了。但是呢，我也不排除他在某一次考试当中会有一个特殊的一个，就是可能没在我这里的啊，那就太少了。我们最后带着大家看的那道经典的那个例题里边就有这么一个东西，那个东西我想了半天，我就没往这里头写，因为就是考一次也就完了，以后就不会再考了。我们到时候讲那个题的时候再说，好吧？然后啊，咱再把哪个讲了啊？咱把这个讲了，这个最简单的这块，什么 increase decrease increase decrease decrease increase，把这个讲了啊。这三个所谓的营运资本啊，这营运资本其实就是三个，一个是应收账款，一个是存货，一个是应付账款，资产负债表里的这三个科目。我们讲这个东西之前呢，我先给大家灌输一个概念，就是我说你就往脑子里面记就完了啊，你就全盘接受就可以了。我们先说应收，就是。你要给自己洗个脑，你要这么理解它。就应收，我们怎么考量它？我们认为说，
资产负债表上的应收账款只要少一块钱，咱说这个简单的吧，就应收账款只要少一块钱，那我就认为什么？我就认为说钱收回来了，那么现金就多一块钱。听着啊，应收少一块钱，现金我就认为多一块钱。反过来，如果我资产负债表上的应收账款多一块钱，那大家想，就是我应收如果在账上的话，说明钱没收回来，钱在人家手里，对吗？那我就认为说我的应收账款啊，我的现金就少一块钱，应收多一块钱，现金就少一块钱，明白吗？对，那你看我给你举个例子啊，比如说这是2017年12月31号，这是2016年12月31号，给你个资产负债表， Current Asset 底下有一个 Trade Receivable，然后期初给你一个8000，期末给你一个9000，瞎编的啊。然后你看，那就是我怎么去编现金流呢？他给好你资产负债表，怎么编现金流呢？我就看从期初到期末，期初是8000，期末是9000，那这叫什么？这叫 increase in receivable， 叫 increase in receivable， 应收账款多了1000，应收账款多了1000，我就认为现金少了1000，所以这叫资产反向条。你看这儿啊。那个啊，刚才我们说那个叫 increase in receivable， 对吗？你看，那就干嘛？反向调减，明白吗？啊，资产负债表上就非常简单，你就期初期末余额一比，从期初到期末，如果是 increase 8000到9000啊，那我就反向调减。那反过来呢？那如果我，你比如说我这是6000呢，这6000呢，那就从期初到期末我是 decrease 了2000。那我就认为说应收账款少了，就钱就多了，所以那就是应收账款 decrease 2000，那现金流反向调增，看到没？ decrease 反向调增，好了吧？就反向调。我们再说存货，存货你也要给自己灌输一个概念，就是说我就认为说我资产负债表上的存货只要少一块钱，那就是干嘛？我就认为这存货卖出去收钱了，那存货少一块钱，现金就多一块钱。反过来讲，从我资产负债表上如果多了一块钱的存货，因为我就想说存货是拿钱买的啊，存货占用现金，所以存货多一块钱，现金就少一块钱，一样的道理。比如说 current asset 底下啊有一个存货，那如果是10000啊，这如果是8000，那这就比如这种情况，那就是什么？那从期初到期末啊，这是存货 decrease 了2000，存货 decrease 2000，我就认为存货卖出去换回钱来了，钱就多了2000，明白吗？所以你看反向调哈，然后 decrease 反向调增啊，反过来那 increase 占用现金，反向调减，这两个叫资产反向调。那负债呢？负债就一个嘛，就应付账款。应付账款你怎么理解啊？你就这么想，我就认为说我账面上的应付账款只要少一块钱，那就干嘛了？我拿钱还账去了，明白吗？你应付账款少了，就是拿钱还账去了，所以那我就认为我的钱少一块钱。你看它同向变。那反过来，我的账面上如果多一块钱的应付账款，那我就认为什么？我账面上只要挂着这个应付，说明钱还在我这儿，明白吧？那我就认为钱多一块钱，所以它叫负债同向。那你比如说啊 ，current liability 应付账款，你比如说这是7500，那我就看余额嘛。你期初7500到期末的7000，这是应付账款的 decrease， 应付账款少了，钱就跟着少，明白吧？就 decrease 了，钱就少了，流出了500。那你看啊，就同向调嘛，同向调。这 decrease 同向调减，反过来 increase 同向调增，这块纯粹白送分，记住了，资产反向调，负债同向调，就搞定，好吧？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调完，第二小块调完。就是这个名字，再说一遍，把它记住了。这节课呢，我们把这个整个第一大块给它结束掉，就还差最后两个，就稍微复杂一点的这个 interest paid 这个数字怎么找， tax paid 或者 tax refund received， 也就是说这个所得税呢，不一定你到底出来是现金流出，也有可能是现金流入。我们看看这两个怎么找啊。我们先说这个 interest， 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呢，给你2年的资产负债 2017-2016， 然后呢我们这资产负债啊，然后给你个 current liability， current liability 底下呢如果有一个叫 interest payable， 比如说啊，我随便编的数啊，比如我这么给你200 300，这是2017啊，
就是说我16年年底的时候呢是应付利息200，17年年底的时候呢是应付利息300，两个余额给你。同时呢我再给你一张损益表。损益表比如说我这么给你啊，你有一个 PBIT 多少多少息税前利润，然后再给你一个 interest expense 或者 finance cost， 然后看给多少啊，啊比如说 800， 好吧，来你看啊，比如说这几个数是现成给你的，那我怎么去找，首先说这几个数里头哪个数是我用来倒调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的呀， 800， 明白吗，把800全都给它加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好了，现在我的任务是想找说，因为这个是权责发生制下的这个借贷成本，我不知道我今年实际付了多少，那怎么找呢？我教给大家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呢是说我用 T 账，反正我自己喜欢用 T 账啊，用 T 账你就这么找。用谁的 T 账呢？用资产负债表科目，资产负债表科目就这样。我讲 F3 的时候啊，就经常管这种题叫摆积木的这种题，就是把它给你的这几个积木块，这几个已知信息，你就一个一个往这个 T 账里面摆。等你都摆全了，你想要的那个数自然就被嘎出来了。我们看啊，这个科目期初的时候是贷方余额，因为它都在负债里嘛，对吧，因为都在负债里头啊，所以期初是贷方余额200， BF 的位置和科目性质相同，然后期末还在负债里头，是贷方余额300， CF 的位置和科目性质余额的性质相反，贷方余额结借方。好了啊，你看这两个积木摆进来，然后再看它这个东西呢，你要过一下脑子啊，过一下脑子，它是损益表里的一个减项，说明呢这个损益表科目它是个正费用，所以你要这么想说，它如果是正费用的话呢，你不用写这分录，过一遍脑子就行。正费用的话呢，我是贷借记的这个损益表科目，就是借记这个借贷成本800，对吧？所以呢就是贷记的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就是贷记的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所以这个800我登记在 T 账里，要登记在哪儿呢？登记在这个 T 账的贷方，对吗？好，这儿登记一个800，对吧？然后对方科目就是那个片料，就损益表科目，好吧？然后你看啊，你把这几个数都登记进来，都登记进来，这个 T 账它怎么才能平呢？我就发现这个数就被我倒计出来了，这数是多少呢？这数是700。那你还是一样，看着 T 账去倒追分录。那就是我做了个什么分录呢？这个700块钱出现在了应付利息的借方，对吧？在借方，所以说明我做的分录就是什么？就是借记这个应付利息这个资产负债表的700，所以现金流就找出来了，是贷记现金，现金流出700，说明我今年实际付了700块钱的利息，这800块钱倒加在第一大块的第一小块，这700块钱，或者这700块钱减在第一大块的第三小块，是我当期的那个 interest paid 的实际的现金流出，就这么做，好吧？我再说另外一种方法啊，另外一种方法就是说做出事，做出事的话，咱就这么做。你看，还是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还是用它的余额变动啊，你看这么做，那就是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的 opening balance， 那你就得就还是那个道理，就你自己哄自己玩啊，自己给自己讲故事。就期初的时候呢，我欠人家200块钱的利息，对吗？然后期末的时候呢，到期末的时候呀，我欠人家300块钱的利息，对吧？然后呢，你看这两个都哄完自己了啊，来哄这个，这个是说我损益表里头有一个正费用800，正费用800呢，你还是得想这个分录，那就是我是借记损益表科目，所以是代记这个应付利息科目，代记应付利息科目，把它想成个负债的话，就是代记负债，负债增加，那说明当期呢，你看，那就说明我就又欠。不念欢啊，叫又欠了你多少钱，又欠你800。对，期初欠你200，又欠你800。那截止到这儿我欠你多少，我欠你1000。我欠你1000，为什么最后就只欠你300了呢？因为我给了你700，这不就现金流出吗？当然你考试时别写又欠啊，你又欠 marker 看不懂。你写个什么，写个叫 finance cost， 好吧，你怎么写就行了，这700就出来了。interest pay 就这么找。另外我再说一遍，这个我再说一点啊，就是咱们考试的时候会经常遇见一种情况，什么情况呢？流动性负债底下没有 interest payable， 你会发现没有。那流动性负债底下如果没有 interest payable， 说明什么呀？我们就这么理解，说明应付利息期初是零，期末是零，所以它才没有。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先看这 T 账啊，是不是说明就这是零，这是零，对吗？损益表不变啊，损益表这800不变啊。那如果这是零，这是零，这有一个800，说明这个倒计出来这数是多少？是不是还是800？那这分录是不是就是这样了？
事儿说明什么？听着啊，如果说资产负债表里头没有流动性负债底下没有应付利息，那就说明我损益表上的借贷成本同时也是我的现金流出，这俩是一个数。就说我今年啊，期初也没有欠你利息，期末也没有欠你利息，今年的我应该付你的利息都付给你了，就这意思，明白吧？那就说明这俩数一样。那反过来讲，这两个数字一样，同学们能不能这样？你看啊，老师啊，既然这两个一样啊，我省了，就是我这个 interest expense，你要是调的话，你在这儿不要加一个800吗？对吧？然后呢，底下这个 interest paid，你在这儿不还得减一个800吗？那不就一样吗？我能不能不写了呢？记住，不行，不能不写。我们自己编表的时候啊，不能偷懒儿，明白吗？啊，前面 interest expense 照样把800给我调增回来，然后底下的这个 interest paid 再把800给我减掉，该怎么样怎么样？这个不能省啊，这个不能省。那要竖式呢？竖式不是这样吗？我期初欠你零元，期末欠你零元，我当期由于借贷应该是欠你800，那最后我就还了你800呗。竖式就这么写，好吧？就是利息，利息简单。我们再看所得税啊，再看所得税。所得税呢，我们也是先拿一个简单的例子给大家讲啊。你看这个啊，这个东西呢，就是我好像多此一举写了一个科目，就是 DTL。就是首先呢，我非流动性负债底下，我 DTL 期初期末余额都是零，也就是说，如果你看到一个现金流量表的题目，它那个非流动性负债底下没有 DTL，没有 DTL，那么这题就简单了，这题就跟我们 F3 的这个考核的内容就完全一样了。什么意思呢？它如果这道题 NCL 底下没有 DTL 的话，说明什么？听着啊，说明它损益表里边的这个所得税费用，我们前面讲那个所得税会计那一章啊的内容，大家要用到这儿啊，那就说明我们损益表里面这个所得税费用，这个所谓的一级科目，由于它没有递延所得税，所以这个一级科目就等于那个 IT-CT，因为 IT-DT 没有，明白吗？因为它递延所得税没有，好吧？那这样的话呢，那就简单了，那就跟我们刚才那个利息是一样的处理方法。那你看啊，我写个题这样啊，题上你就这么写，那就是用这个流动性负债底下这个，你们可以把它理解为应付所得税，可以。那就还写 tax 啊，就反正这资产负债表科目叫什么都无所谓啊。那期初呢，是我欠税局200，对吧？就贷方余额登记在这儿，一样的，一模一样的，跟前面那个利息啊。期末的时候呢，还是在负债里头啊，那就是 balance CF 贷方余额结借方，对吧？然后呢，我的所得税费用不用考虑 DTL 的情况下，那很简单，所得税费用是个正费用，看好正负啊，这个非常容易在这儿出负费用啊，看好正负啊，它是个正费用800，减项嘛，正费用800，所以我做的分录呢，应该是借记这个 IT-CT， 对吧？借记这个 IT-CT， 它同时也是那个一级科目了，800。然后呢，干嘛呢？然后我是代记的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好，登记在贷方，贷方科目就那 income tax 或者 IT-CT， 所以呢，你看一样嘛，就倒计出来，这700是不是倒计在这边啦？700，对吧？然后一定要想一下分录，这700倒计在这儿呢，说明我做的分录是什么？是借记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就这个 tax， 这个 current tax 这个科目，对吗？所以是代记现金哦，说明我今年啊给税局付了700块钱啊，没有递延所得税的情况下啊，说明我今年给税局付了700块钱。我再换一个例子，还是没有递延所得税的情况下，你看这怎么做啊？比如说我们把这个数换一下，这两个数不变，期初是200，期末是300，就我欠税局啊，比如说把这个，我把这个所得税费用这个数啊换成50，还是正费用50，你看这怎么考虑啊？我们还是往这个梯账里面去摆这个积木啊，200摆在这儿不动，300摆在这儿不动，贷方余额。那你这个如果是50的话呢，正费用的话，相当于你倒想一下分录，就是我借记的这个损益表科目50，对吧？然后是代记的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50。好了，你把这个50登记在这儿，这儿是不是就成了要登记一个 50， 对吧？这儿登记一个50。那然后你看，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我这梯账怎么才能平呢？哪边大我们写哪边，这就是300了，对吗？没有这个700了啊，没有这700了啊，然后这儿也是300了，对吗？哪边大写哪边，怎么才能给它截平呢？我发现说这儿差了一个50，是吧？就这边差了一个50，所以那你就要想，这个分录说明这分录是什么？
我这愤怒是相当于是这五十在这个资产拍板坑的代方，说明我做的愤怒是代际的这个 current tax 或者像什么 tax payable 或者 whatever 叫什么名字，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五十，对吧？也就是说，借记现金。这种情况下，我倒找出来的是现金流入，就是现金流入。我们 F2 这门课里头，就是你看以前的老的题目当中，经常会有这种情况，就是所得税这部分，你最后倒算出来的是说，我从税局收到了五十块钱的退税，我从税局收到了五十块钱的退税。那这五十块钱你在编现金流的时候，就是你前面这个就这个嘛就行了。Tax refund received，这就应该是一个增项现金流入五十啊，现金流入五十，明白吧？好吧，那如果你用竖式呢？你如果用竖式考虑这问题呢？如果竖式考虑这问题的话，就是我们再写一遍啊。期初的时候，你看这个也是啊，就你别把自己哄自己玩，别把自己哄晕了啊。期初的时候我欠税局200，对吗？然后期末的时候，期末的时候是还是我欠税局，我欠税局300。对吧？然后这个五十呢，你还是想这笔愤怒，相当于是你就把它想成是应付所得税啊，想成个负债。特别我是借记的损益表科目，就是代记的这个应付所得税，那就是负债增加，那就是我就又欠啊，我又欠了你五十啊，所以你就想吧，我期初欠你200，又欠你五十，我到这儿是一共是欠你250，我一共是欠你250。所以你想，他期末余额成了我欠你300，反正你要让我拿竖式，我就这么给哄我自己，我就想说，哦，我欠你250的情况下呢，我如果是给你付钱，那我应该是月付钱，我付一块钱，这负债就少一块钱，付一块钱，负债少一块钱才对。现在不是，现在是说我本来欠你250，怎么就成了期末说我欠你300了呢？那一定是，你看我付你钱，负债减少，那你给我钱呢，我们就理解为负债增加，明白吗？你就反着想。哦，那说明说我从你那儿收到了五十块钱的退税，我从你那儿你可以写个负数，无所谓。我从你那儿收到了五十块钱的退税，啊，这五十块钱是现金流入。我们还是说这个啊，我们是还是在不考虑递延所得税的情况下，我再举一个例子啊，咱先把这个没有递延所得税情况下的这个例子，咱先讲透了它啊。你看啊，还是2年，2017、2016，给你个资产负债表，给你资产负债表，我这么给你。我说 current liability 底下啊有一个啊，就 tax 也好，current tax 也好，比如说我这么给你啊，我说对，随便编啊，你看，期初是流动性负债底下啊，这个所得税有一个300的余额，期末成零了。大家一考试时一定要小心，这个所得税这个东西，它如果负债底下是零的话，你不要放过它，你一定去上边往流动性资产里头去找一下，去找一下。很有可能，而且基本上就是不是很有可能是每道题都是这样，就是它流动性负债里头如果要是零的话，它流动性资产里头应该还会有一个东西，应该叫什么名字都有可能，比如说它叫什么，有的时候叫这个叫 tax asset，或者叫什么 tax refund due，啊，就这种东西，就是我应收税据，比如说啊，就这样，先编个数，500，好吧，就是它资产负债表是这么给你的。然后呢，损益表啊，损益表呢是这样，然后损益表里头呢，我给你一个，比如说这个600，比如这样吧，我给你把这题变成叫 loss before tax，啊，叫税前的净损失，税前的净损失，然后这个是就是净损失，我给你这样出这么一道题，你看怎么做啊？我们先不看损益，先看这两个积木块怎么摆进来啊？那就这么摆。你注意啊，这两个是一个科目，你不管它叫什么名字，它有可能叫不同的名字，但是它就算叫不同的名字，它也是一个科目。我们只是说这个科目的期初是贷方余额300，它就编在负债里头了；期末成了借方余额500，它就编在资产里头了。明白这意思吗？对吧？啊，你看啊，还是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期初呢是贷方余额，贷方余额就放贷方，位置和科目性质相同，对吧？期末呢成了借方余额了，借方余额反向结在贷方啊，balance CF 借方余额结在贷方。好，那就这个摆进来了，这个摆进来了，让这两块摆进来了。再看它啊，这个你一定要小心，它有的时候出题哈，这个600这所得税费用，它也不给你加什么正数负数，它就摆个600在这儿，你要自己 check 一下这600到底是正费用还是负费用。你比如说，你发现你这怎么检查正费用还是负费用啊？你就看。
比如说这个损失的话，他税前的亏损，比如说如果他亏一万，如果税前是亏一万，假设说这个六百如果是正费用的话，他最后的净亏损是不是应该是一万零六百，对吧？可是你如果发现说，他最后的这个净亏损，比如说啊，这个税前亏损是一万，税后亏损九千四，哎，税后亏损反倒变少了，那你说这六百块钱是正费用还是负费用啊？那就是负费用，明白这意思吗？所以就是你怎么检查它的正负，就看它税前和税后这两个，你自己分析一下 common sense 的问题。好了，现在我如果判断出来这个是一笔负费用，我们不考虑递延所得税啊，不考虑它，那也就说明你要想这个分录，说明这六百我的分录是什么？我是代记的这个 IT-CT， 看到吗？它是个负费用，这用的是我们讲那个所得税那章的知识，对吧？我是代记的这个损益表科目，这个二级科目，到在这里就它就当一级科目了，它是个负费用。所以呢，是借记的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明白吗？所以现在我把这个数登记在 T 账里的话呢，那借方要登记一个600，啊，对方科目是 income tax。好了，那你说我这怎么才能给它截屏啊？我发现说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最后截出来，发现说它的借方差一个200，对方科目就是那现金，但是它是现金流入还是现金流出呢？脑子里边过一下分录，200块钱出现在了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的借方，说明我做的分录是借记这个什么什么 tax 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200啊，那也就是说我是付了200块钱的所得税，就叫 tax paid 200，就减在你那个第三小块底下，好吗？这些讲完之后，我基本上就是没有递延所得税的情况下，这情况我就都说明白了。我们现在考虑一下，如果有递延所得税怎么办？就如果我发现说，看刚才这个例子啊，如果我发现说我的 NCL 底下，我随便编个数，比如这有一个20，这有一个50，我有个递延所得税负债，期初是20，期末是50，那这事儿怎么办？就是怎么办？首先，如果 NCL 底下有递延所得税负债的话，那你首先要反应过来，就是你这个损益表里边的这个 income tax 这个数字，这个一级科目，它就是干嘛？它就是由两个二级科目共同构成的。这 income tax 就等于 IT-CT 加上 IT-DT， 对吗？就是这个损益表科目，它是由当期所得税费用和递延所得税费用加起来得到的。好，现在大家跟我回忆一下啊，我们当初讲那个所得税会计那章的时候，我说过一句话，就是在 current tax 那儿我说过一句话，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特别强调我说跟后面现金流有关系，我说只有 current tax 在核算企业与税局的债权债务关系，也就是说你看我们刚才讲了这么半天，就是只有这个 current tax， 甭管它是借方余额还是贷方余额，就只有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才会有现金流的影响，只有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才会有现金流的影响。那个递延所得税，大家想想咱那个递延所得税是怎么做的，那个递延所得税人家税局根本就不知道，你做什么递延所得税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那个递延所得税只是我们会计上为了调整它那个税块差异做了这么一个调整，没有任何现金流的影响。所以现在我给大家说说咱们这个如果有 DTL 的情况下咱们的一个解题思路啊。你看第一步我先干嘛呢，我先知道说由于我那个损益表科目里的那个 income tax 这次它真的是一个一级科目了，它是由 IT-CT 和 IT-DT 加起来的，那说明我前面这个就不能这么用了，明白吗？你这个时候就不能直接往里拽了，因为这里边它可能是有两个损益表科目组成的，第二个那个 IT-DT 的那个损益表科目它的变动不是由它决定的，对吧？它是由那个 DTL 决定的，所以我第一步要先干嘛呢，我先要通过 DTL， 就是那个我们 non-current liability 底下那个递延所得税负债那个科目，通过 DTL 这个科目它的期初期末余额的变动，我要先通过它的余额的变动去找谁呢，去找那个 IT-DT， 通过它的余额变动把 IT-DT 找出来，把这个二级科目当期损益的这个二级科目找出来，这个科目找出来之后呢，第二步大家想，你就想先想这道理啊，这些你不用背啊，你就理解它啊，不用背，用不着背。这个找出来之后呢，那由于我那个一级科目 income tax 等于 IT-CT 加上 IT-DT， 对吗？这个数在哪儿？这个数在你的损益表里头，直接取。
这个数呢，刚才我又算出来了，对吗？是我的 step one 里边算出来的，所以这两个数已知了啊，那这个 IT 杠 CT 我是不是就能找着了？所以第二步就找它，就找它，找当期所得税费用。这个数找出来之后，第三步就是我们前面讲的那一堆，第三步就回到我们前面讲的那一堆了啊。那我就看流动性负债底下啊，这个当期应付所得税余额啊，期初期末的余额有可能在资产里头，然后呢画一个梯账，然后用这个科目啊，想想它是正费用还是负费用，然后用它那个梯账找出 cash paid 或者说叫 tax refund received。对，这个数找出来之后，第三步用 current tax 这个资产负债表科目，它叫什么都有可能啊，有可能叫 tax payable， 有可能叫什么前面那个什么 tax asset 啊，或者什么 tax refund due 啊，就都有可能，就用它的余额的变动结合这个数字。找谁呢？找 tax pay 现金流，找现金流，或者是 refund received， 好吧？如果有 DTL， 如果 NCL 底下有 DTL， 我们就先找它，先找第一个二级科目，因为这个没有现金流，把它抠出来，对吧？把它抠出来，剩它，我要它，我要它。这个找出来之后，用 current tax 余额的那个变动，就前面讲的那些，去把我实际付或者实际收了多少税，把它找出来。这就是整个这个思路，好吧？这个东西呢，我们先放在这儿，我们先放在这儿。我先不举具体的例子给大家讲，因为我们后面那道题里边哈，它那个 NCL 底下就有 DTL， 我们拿讲那道题的时候再给带着大家，我们再实际操作一遍。我觉得这个道理我说说大家能懂，对吧？你大概其能明白这个道理哈，现在能明白就行。我们到讲那道题的时候呢，我们操作一遍，大家就知道怎么做了，好吧？好，我们这节课先到这儿啊。这个我们这个经营行为产生的现金流就先告一段落啊，因为算完这个之后啊 ，IT 那个 D 啊 ，dividend paid 我们会最后再说啊。算完这个之后，我们那个就是经营行为产生的净现金流是不是就出来了？好吧，这节课先到这里。